我们这次的罪人，我们的赎罪者是老祖母。他说：“莎莎公主，我有罪吗？你是个脚控，很纯的那一种，用穿过的丝袜泡茶，可以说是基本中的基本。亲啊，甜啊，指缝啊，等等的，可以说是乐在其中，流连忘返，乐此不疲。可是就是呢，最近会有点迷惘。最近你洗澡的时候都会欣赏自己的脚，意识到之后觉得很诡异，怎么会呢？怎么会呢？”你欣赏自己的脚很好，代表说你很喜欢你自己的脚，等于说你很爱你自己。我觉得这是一件很美好的事情，怎么需要感到惊讶呢？还有你收到某个偶像的手作饼干，真的很好吃。快乐的分享给朋友之后呢，朋友反问：如果他不是用手做的，而是用脚做的，你会觉得很开心还是很恶心？当下你犹豫了很久，而且感到恐惧。你记得你想了足足一分钟，对不起。你记得你当下想了足足一分钟之久，你会觉得很开心。嗯，莎莎公主，请问你觉得你是很变态、超有病、跟侏罗一样恶心？然后第二个是我懂，我懂，脚脚最高，脚脚最棒，脚脚是最棒的器官。如果你有同伴，请让你知道你不孤单。好了，那些脚控可以刷起来了。这个真的有点变态了。等一下，这个。没有，我们是端庄贤淑、优雅大方、可爱天真善良的修女，所以呢，我们不会笑，我们绝对不会嘲笑前来祷告的赎罪者。嗯，没有错，没有错。关于你说呢，就是很变态、超有病、跟猪我一样恶心，是不是？对啊，的确是啊。我觉得这件事情就是恶心、很变态、超有病的。他有谁会去舔别人的脚趾头？我真的不理解。你知道脚上真的有很多细菌吗？然后平常穿在鞋子里面，你甚至没有消毒。God damn， 超恶心的！我怎么可以有人喜欢脚脚？我不理解，我不理解。皮诺可这个直接电死，谢谢。